不是过头偏，可不想太放言，对我的意义没有钱不可能用梦才可悲，别人看人的意义这一个聚合线，唱一首摇滚乐，唱出关于我平凡梦想的苦辣酸甜。我不是多特别，是不想再敷衍，不想一辈子出一张嘴。没有钱不可怜，没有梦才可悲，我还有爱我的人和一个小小摇滚乐队。我不想改变残酷的世界，我只想不被世界改变。应该音乐不大，就是你看他刚才那个戒就在晃嘛，世界的戒就在晃嘛，就是然后对音准，对着那个上面唱。哎，我拿 pad 给他写一个谱子吧，就是歌词后面比如说哪个音不准的话，把那个哆来咪发嗦拉西给他写上。行，然后这样的话有键盘的时候他小熊自己找一找还方便。他其实昨天问我一次。昨天问了。嗯，主要是副歌有一些就是跨度大的地方找、就直接上去找、啊、找找那几个音标红一下吧。行、啊、来吧，我去直接记一下他的简谱、嗯、行，来找到纸了。用不用停是吗？可以、啊、我去找个硬一点。这耳朵这是耳朵吗？考试吗？唱出关于我平凡梦想的苦辣酸甜。你当时面试伯克利的时候，你们那个考耳朵考的是什么？听多少？听六个音。就是差不多这样。说吧。萨拉西瑞。屁股坐一下。去学这儿。哆咪嗦。声当声发声骚。对。这是啥呀？这是嗦吗？对，嗦。对不起。我刚才被蚊子干了，他这都能干到我。干透了是吧？他干透了吗？喷点吧。给我整点，有点厉害哦。整点吧。整点啥？啊，驱蚊液。你要不要把这个？抄上去这里去。直接写在这个下面。这个是什么呀？来了，小丽，来了。这个那个酸字，是哆吗？还是拉？有点飘逸。这个拉，拉拉对吧？对。我看错了吗？怎么了？这里不想一辈子出一张嘴，你是？我听一下。不想一辈子出一张嘴，是这个。不想一辈子出一张嘴。那个子呢？低了。西装拉锁，拉。不可怜是？对。低了。迷你的。上面那个咪，低的一个高的一个。关于我平凡梦想的
是这个？是这个吗？换梦想的苦辣酸甜。我不是多特别，是不想再敷衍。然后就是我们的结尾是联盟二字。联盟就是什么什么什么联盟。哇，这个手感不一样呀。这不是那个，这是眼影刷，这是高光刷，美妆博主上线，这是侧影刷，就开始介绍各种刷子，来吧，开始吧。别，但是我不会写那个联盟的繁体，没关系，我看看。气韵带长带理联盟，就加个三点水就变成那个汽水的物流气运公司，气运，汽车运输公司，气运，对。就是我还觉得我挺喜欢气运这个词，就的确是要一口气，然后再有运。对，我们先有气，就是很重要的。技术可以练，气运得修炼，修炼个几百年才有那么一点点。对，得有一个。就是能有个爱称的那种。我们看一看，就是成功乐队，比如说皇后乐队，外文好像没有什么参考价值。就比如说那个后海大鲨鱼，对，它能缩写。新裤子，后沙。对，后沙。然后比如说那个气连，气吞山河。那我们就四个字吧，好不好？气运联盟。直接把中间的去掉。对，到时候我们开演唱会的时候，走啊，去看气联。哎，气联，去看气联，就像复联啊，什么什么。我觉得，反正我们最后是五人乐团，我在想五边形的任何的这个东西。你看，这是我的 logo， 你能看懂吗？这是我的 logo。H。就是。这边是一个 Y， 然后这个杠中间是一个 T， 你看到它是 H， 对，这是一个 T， 那这是一个 H， 你们太好专业，所以就是 Y T H 与铜壶，然后有点像一个 W 的形状，我觉得 W 这个字母我也挺喜欢，我也喜欢什么 Winner， 就是对称的这种东西，对，它有对称的元素，我们要不要设计一个？就是可以这样小小的 logo， 我也觉得除了字以外的，因为字到时候我们就放在字里面中间，就像明日之子那样的。我想到是一块云。云啊，对啊，可以，哎，云藏在这后面。对，就是云可能在中间，然后对，因为我觉得这个弄成灯牌超好看的。我们这个是一个五边像披萨一样的六边形，对，代表我们将来会有五个人，然后这一角是我们五个人要有这个刚刚我们说的那个气，所以加起来就是一个超稳固的六边形。然后这个橘黄色是我今年的 lucky color， 幸运颜色。然后这个黑色呢，啊，不，墨绿色呢，你要辩解一下，是这位的。首先，这个墨绿色啊，就是。它是所用的工具里面，我没有把它调好，调成了这个颜色，我也不知道这个叫什么颜色，叫乌绿，乌龙绿，所以我就把它解释了一下，就是墨绿色，但是我没有调好。对，然后呢，这个就是到了小李老师的蓝色，对，简简单单，是，因为他现在有个新外号叫蓝精灵，就是我是跳跳虎。他是小熊维尼，我是蓝精灵，他是蓝精灵，然后我也不知道第四个会是谁。那我们的介绍就到此结束了。对，好，恭喜气运联盟，以后记得看气联的演出。对，记得气联啊，气联啊，对。
好，同学们，今天我们来玩一个课间小游戏，共享大脑，就是三个人用一个大脑。导演组会问我们一个问题，每个人只能说一个字或一个词，然后完成这一个句子。我们问题回答完了过后，大家可以对自己比较满意的那一组进行投票，投票最少的两组会接受惩罚。什么惩罚？暂时还不知道。准备开始游戏吧！小智，他在哪儿？现在，给我发条信息。老狐狸，我要把他按在。冰箱里面啊，他说好冷，但是胡老师把他好，谢谢。因为他有着奇妙的长发，摸起来虽然柔顺，可是很扎。摸的不是长发，摸的是寸头吧。所以李老师被称为公主。哦，逻辑小蓝脸就是不太逻辑，不太逻辑的是吗？对，我会把它举起，他的头盖骨，轻轻的，打开，给我打开。冰箱，拿出了不一样的，不一样的头盖骨。你说不一样的是不一样的牛排，放在脑壳，还要吗？我有点变不下去了，完全垮掉，再次垮掉。首先，把它。按在冰箱，这个梗过不去了，过不去了。首先把它是吧？下面，哦，的裤子放在毛茸茸的，不知道是什么的东西。之间，尽管毛茸茸的地毯没有，好难带，好难整，要打倒。没有猫，但是它依然有温度，它就是毛茸茸的。不是，等一下，我们这题不是起不来床吗？为什么要和毛茸茸扯这么久？我还记得问题是啥，起不来，室友起不来床吗？哎，你好，我是小熊啊。你去冰箱旁边的屋子里面认识小李，问问他头发怎么那么渣。牛牛，可以。三二一，三票，真假的？三票，四票，哎，四票，好，谢谢。耶、yeah. ，我会把他带到。这个我家讨厌长阳时候到了，给他一个接一个手表惊喜。他说柚子
好酷。但是，转折之王，杨润泽更酷。然后，他就爱上了小智。好，结束，结束。好吧。首先，柚子交电脑钱，喝咖啡，拳馆，敲门。结果，柚子睡着了。啊，是谁？意思就是反正不是我。在放屁。这么好闻。一定很漂亮。结束。可以。那从你先开始吧。我也不记得，那你随便来一个吧。有天早上，天气明媚，但是突然，这也太突然了，下起雨了。于是杨润泽接下来脱掉了，脱掉了衣服，笑了，笑了。他说。哇哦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OK， 好，我们准备投票，三、二、一，举手。不会吧？一票，一所至。还有一票，有一票，一票，啊，一票，信仰一票。好，我再来一票。三秒，三票可以。好，我们这组同学可以再来了。房间里的床上蜡烛点上放在旁边，然后我就睡了。耶，结束还算。好浪漫，好浪漫。你脱掉衣服，这个有点丑，好吗？好吧，可以可以，挺牛哦，他们逻辑性好强啊。嗯，你要不要杨英哥？结束。心动了，心动了，心动了，心动了。我会立刻哈哈，然后离开。结束。好像没毛病。耶，准备投票吧，同学们，三二一。可以的。Nice， 满分，谢谢大家。满分。牛。我会去。OK。满分投票。下一题，下一题，下一题。我们是终极的 OK。你好，我是廖俊涛。所以，我想跟你牵手。好，结束。这一集很好，我会说拜拜。拒绝梦境。我会和你说对不起，因为我没有爱过你。朱老师好嗨啊。我会把他酒杯藏起来，然后告诉他你的酒杯消失。来吧，三二一，投票。四票。OK， 四票。啊，那就赢了接受惩罚吧。赢得接受是吧？好，来，石头剪子布。
我赢了。嗯。啊，你们接受惩罚，你们接受惩罚啊！自己把自己给套进来了，兄弟。他们接受惩罚。不是，脏辫还在就好。辫。你看不动。不是。下一个，手劲有点大。这双倍暴击呀！哦，好痛啊！找着很疼。键盘。陈振波，我就弹他的，我是很近的，很近的，很近，很近。哎呦，我都弱成马了，妈的，反弹。可以上吗？可以吗？三二一，开始走。哦，幸好了，哦，幸好了，小李，你知道我六十公斤吗？我觉得这个是才艺展示，才艺展示，我们试一下，真的吗？小李，你要选的还是焦虑？你帮我撑着。啊，哎，还可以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一，哦。哇，小熊这边用了好多。哎，结束了，结束了，结束了，三个，三个。